我就看。你很喜欢到时候看呢、欸？因为其实有些时候你知道吗？就有感觉到了那个地方的时候。但是感觉还是可以 control 的，就是演技就是要有 control。好。本次考核，我们将在19位议员中选出3名男主角和3名女主角，以及若干配角，来参演《漫长的季节》的3个翻拍片段。本阶段影视化的拍摄时间是有限的，所以需要大家在有限的时间里面去呈现最极致的演技。请各组领取考核剧本后，在6小时内进行排练，排练完成即可拍亮各自排练室里的红灯，进入考核区进行考核。6名主角将在考核通过的小组内产生。实在真剧组当中拍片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基本上只要演员排2次就也得能演哈。所以这样的情况呢，演员要更专业更准确的去表演。哦，我们还得快速的排完，还得抢时间。对，还要快。哎呦，现场现场。对对对对。所以就是谁先准备好，就谁马上来演出。那我们争取时间，快点准备。好，好，来呗，片段吧。快走，走。Go。6。我们是片段几啊？7。片段5在哪？这是8、7、2、3，在后面。悬疑类型姐弟恋这个怎么演啊？他台词里面其实是有很多情绪的啊，没有台词，手语。角色本来先到先得嘛，那我们要趁这个刺激还在的时候要去见老师。老师，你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就是想要你的全部。我们整个戏要不就是你死，要不就是我活。我只换来了7片，这是他罪有应得。我求从。从下午被打到了晚上，我们这一组就是4个字形容：大喜大悲。先保着整个这个作品展现出来是导师们能喜欢的，至于说谁能留下来，那就各安天命。第一轮场灯现在开始。什么？第一轮场灯现在开始。再睡一秒。我再睡一秒。好，我比较复杂，我们这个很复杂。来 ，OK。那我们按了啊。好了吧，OK， 这又来了。第一组面试议员高海琪，第一组面试议员高海琪。什么？海玲姐先去了。哦，咱俩这个不是急的活，咱俩别着急，对，咱俩不要被这些影响。加油哈！加油，没问题啊！早演早收工哈、啊。对，反正你都排好了，有信心了就去，就不要一直拖，越拖越没信心。还是你有经验啊！但是别乱啊！来，放心，别乱。来，放心，不会。别乱，我就。你很喜欢到时候看呢、欸，因为其实有些时候你知道吗？就有感觉到了那个地方的时候。我懂，就是你不可能强行给他扭过来，然后去做。但是感觉还是可以 control 的，就是演技就是要有 control。哦。没有到出神入化嘛，就是这个演技，所以不能太玩。对。他在演戏的时候，喜欢每一次都换一个道具，他好像觉得说哦，到时候感受怎么样就怎么样吧。但就有点感觉我控制不了。我想问你们排这个戏是跟着那个剧本来排，还是有参考的片段去排呢？我们是有根据剧本来排，因为剧本其实很详细，它都括号括了你的动作，所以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有在想说可以改吗？但是毕竟是演员要跟剧本走，所以我们就尽量跟着剧本上面的一些台词去走。那至于语气各方面，其实就是个人感受了，就没有说参考任何人的演技。对。那么位置呢？哦，走位调度有一点迁就，就是譬如说
他要甩我进去啊或干嘛，那些都有是你们自己排的是吧？对，有自己排、有自己排。那你们知不知道我们是会坐在这里的？知道。我有点背了对吗？你没有背。还好他一直在背。继承我根本完全没有看到你的脸。整个戏你怎么演我不要管，我只想知道他在哪。你们只关注到你们自己的戏，前面你怎么样去摸他啊，怎么样去跟他调情，我完全看不到你的表现。你是怎么样一个渣男，我完全看不到。实在你有一些戏，我觉得你可以站起来，根本就跟他两个站起来演。周润发就以前就很擅长这种半调情的戏，他的走位很准的。就我顺着说，就你的声量没有，因为可能你也没有经验。如果像这种类型的表演，有点像舞台剧的话，你声量要出来。你现在变得全部都耳语了。凭我有一个有手段、有能力、从无败起的律师。我刚刚也大部分你的词儿我听不到。其实我特别想说，纪凌尘，你上了快半年的台词课，你在上什么？我们的声场一定是根据这个环境而来的呀，就是你不感受这个环境，你当然就觉得高海宁听见就好了。我们还坐在这里嘞，如果完全听不到台词，你没看我们都在翻，因为实在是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这太影响了。但我其实，因为我想象这个环境是一个餐厅，然后就是我跟他的这些话可能都是就悄悄话是吧？对，就是可能我是这样想。如果你是真的是在有外面观众的话，人家不会给你那么多借口的、啊、对不对？对不起。我觉得在整段表演里，纪凌尘你是不自信的。在你们两个的对手戏里边，就是掌控力更强的一定是高海宁。就是我感觉不到你的能量在释放，所以两个人也没有搭建起来，真的有点粗糙，不细腻，缺乏细节，所以就导致就两个人的人物都有点表面。所以这个你要留意，因为后面还要很多比赛的。嗯，那你去可以可以可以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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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不够细腻呀。OK， 我们是要挑三男三女吗？就从及格里面选一。我们来研讨一下吧。嗯，我觉得不行。嗯，我也觉得这个表演是不行，实在是应该男的去主导整个走位，这样就会好很多。如果他看过的话，朱一龙演得很好的，没有一点问题没有的。现在完全是高海宁带。催他带自己走，但现在就是男生的表演把高海宁拖下去了嘛。对，没办法，不过吧。好了，不好意思呢，消失吧。消失。你觉得不过？嗯。高海宁、纪凌尘组考核未通过。啊。高海宁、纪凌尘组考核未通过。他们俩都没有通过哎。完了，他们也很厉害，都没通过。怎么会没有通过？就是演的时候会比彩排的时候会用力了，就是有点两个节奏不是很搭。还有你要注意，一定要演给导师看，所以你们的面相很重要。它不是个影视化，它是一个舞台剧。哦，你所有的东西都得让老师看到，然后你的声音要大。哦，所以你这次你们排的时候要调整一下，要让老师看到。嗯，好，拜拜，加油。两页，不会的，两页。